大家晚安，我是无界。今天呢，要继续来玩快乐家乐园的部分啦。那在今天影片开始之前呢，我想先带大家去看看一下我目前布置的六个居民的家。艾乐芬的家到了。我虽然第一集呢有先放了艾乐芬家内装的影片，但是呢外装的部分应该大家都还没看过吧，应该还不错吧。我还是尽量的有维持他想要在这边好好读书的主题哦，所以呢这边放了一张桌子，也有放了一些书，让他可以在室外室内都能好好的读书。再来是室内的部分啊，这边呢有看过我第一集影片的人呢应该都不陌生。我现在才发现呢，这座小岛上面居然有两道彩虹哎，之前布置的时候都没发现到哎，超赞的，好漂亮哦。艾乐芬真是选到一个好地方居住了。再来是史培亚的椅子垫。但史培亚是不是不在啊？他在我岛上是不是？进去看一下他有没有在里面。史培亚在啊，我还以为他不在了，刚刚在外面没看到人。这是史培亚，他要求想要在这边呢开一间卖椅子的店，是很特别的要求，所以这边呢放了几张椅子，是商品哦，是家具店。这边呢有个收银机。室外的部分呢长这样子，也是放了几张椅子，算是一个户外椅子的体验区。史培亚不知道为什么躲在这个后面不出来哦。哎，再来呢是昨天影片中我们布置的蒂亚，他的秋天的家。室内的部分，再来是昨天直播的时候所布置的小玉的家。这个地形呢真的是很难布置哦，但还是努力的让它好看一点了。室内的部分呢也是尽量的符合小玉的需求，用的非常的日式哦。好，再来是胖嘟的家，但他是不是被卡在那里啊？你怎么会被卡在那里？你怎么过去的？他现在应该出不来了。胖嘟呢，也是昨天直播的时候所布置的哦，这个角度看不到他，好可怜哦。进室内解救他吧。这里是胖嘟家的室内。因为呢他想要体验电影明星般的生活，所以呢这边还有架摄影机跟聚光灯哦。再来这边是林蒙娜的别墅，是我私底下自己布置的。那林蒙娜呢他想要当一个一流的演讲者，很特别的要求哦，所以呢我在这边用了一个户外让他可以在这边演讲的场地哦，还有观众席哦。另外这边呢还有提供一些餐点哦，给来听演讲的人食用，还有附停车场哦，超贴心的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带你们进去看一下里面长什么样子。噔噔，里面呢就是一个演讲的场地哦。这边呢就是讲师林蒙娜可以在这边演讲，那其他人呢就可以坐在这边聆听他的演讲。那整体上呢也是非常的干净整洁哦，是我还蛮喜欢的。再加上呢两种不一样的壁纸粘合在一起却非常的搭配哦，这我超开心的。
完成了六位居民的装修之后呢，我们这边乔美要给我不一样的工作了。哦，建造学校的许可了，太好了。你发太快了吧。好，我们马上来打造学校吧，太棒了。只是在旁边而已，的确非常的近。好，交给我的直觉来吧。当然要红屋顶啊，其他颜色是干嘛的？然后白色的墙，然后红色的门，好，就这样子。哎，其实不用什么改啊。红色的钟，哎，红色的钟好像太超过了。好吧，那就金色的钟吧。哇，好普通哦，就是一个大家印象中学校会有的样子啊。好，好普通哦，超普通的，但我就喜欢这种普通感了。OK， 这个学校，学校，这只能说是一间教室吧。哈哈哈哈，好啊，没问题。对啊，太小了吧。哦，真的吗？我又要学到新东西了吗？哦，哇哦，我们可以调房间大小了。没问题啊，太棒了！这个招式能不能现实中也让我学一下？我想让我房间变大一点，可以更改房间的大小、窗户的有无及入口的样子。啊？这用到最大啊！学校教室的话，这样好像有点太大。这样子好了。这样子，哇哇哇，大到我觉得我讲话都有回音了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订单上面。讲桌要两个书桌。我可以自己选要什么书桌吗？书桌的话还是这个吧。有了椅子，那就讲堂学校椅子，或者是这种的好像比较不错。好，先来暂时的放一下，待会我们再来细调。哦，有黑板，黑板右侧，黑板左侧。现在黑板这么大了，哇！那黑板右侧跟黑板左侧中间再夹一个黑板的话呢？故意让它变这样的，这个黑板会被客诉吧？好不舒服的黑板哦，还是不要好了。黑板的旁边再放一个白板，为什么呢？我也不晓得，但很多教室都这样的。我比较喜欢这个，这个比较有学校的感觉吧。但是呢，黑板那面墙又不适合，所以黑板这一面呢，我们要用主题墙，还是混凝土墙呢？好，混凝土墙吧。讲桌上我们来放个麦克风，再来就是学生们手上要有的书本跟笔记了。
那有的学生呢，上课的时候都在画画哦，就像我，所以呢，在桌上放这个也是很合理的一件事情。在后面呢，放两个置物柜。老师的文件柜。那为了让桌椅呢能跟前后的柜子颜色比较搭配一点，把它整套都换了新的颜色，地板呢也换了比较相符合的颜色了。现在在墙上放个冷气空调，然后放个电源开关，加一些植物的挂饰，两边都可以放。接着在这边铺地砖，来当做是讲台的延伸。稍微后退一点，好，这样就完美了。教室要有的时钟，像这种棒球手套就很适合放在这个置物柜上面。角落也要放一个灭火器，扫除用具，青苔球，再放一整叠的杂志在后面。放一盆龟背玉在墙角，再加一些扫除用具，加装日光灯吧。来黑板这里，每个学生的桌子上面也都要有一盏灯。可以的话，中间再加一个吊扇，这样应该就很完美了。这里再加装一个文件柜，再放一叠的文件堆，放一张桌子，这是老师休息用的桌子哦，老师喝的茶。好，整体上就差不多这样子啦。如果呢再加一些绿色植物似乎会更好，先放一个小小的仙人掌组合，这上面呢放一个地球仪，将整体的桌椅往后退一点点，讲桌不是要这样子呢，空间看起来比较好。这边呢我们也帮老师准备一个小小的椅子吧，一个深棕色的椅子，我们也可以在后面挂一些像奖状之类的东西。这样子呢我们学校应该就布置的差不多了吧。来跟乔美报告吧，你觉得怎样呢？完成了。要让谁在这里工作吗？哦，真的吗？学校老师胖嘟当老师吗？哎、欸，更改成员啊，林蒙娜想当讲师嘛，所以林蒙娜感觉比较适合当老师。但是呢，我觉得其实史培亚更有老师的气氛，对不对？史培亚完全就是老师啊！我曾经有拍过一个小短片，就是给史培亚当老师的，就给他当老师吧。但我要帮他换个衣服啊，来看看老师应该穿什么。这样子呢，这个老师太帅了，有没有土一点的polo 衫之类的素色 polo 衫啊？这个学生服也太好看了吧！这个应该要给刚才的胖嘟穿的，这是什么运动制服？体育老师吗？史佩亚不要戴这个有色的镜框好不好？这样子黑框好不好？还是这个金框、银框、银框好了，好像比较适合史佩亚。有没有这个？老师应该是穿这个吧？Polo 衫呢、啊，就是比较有年纪的老师啊，而且要这种卡其色的才可以。好，就是你了，这样子，决定。好，取个名字吗？好哦，取名字来。好，就这样子了。他应该会自己帮我接学校两个字吧，所以我们就叫魔界高等学校。不错吧？这样就可以了。耶、yeah! ！我们的魔界高等学校。
哇！哎，他没有自己帮我加学校，哎，尴尬了。哎呀，你看史培亚就是老师啊！哎呀，学生都好用功呢。小玉呢？小玉怎么没来上课？点名点名。好可爱哦。哈哈。当然啦、啊。哇，还会有拍摄纪念照。哦，可是为什么小玉没来呢？等一下，艾乐芬，你是不乖，被老师叫到那里去是不是？我国小都坐在那个位置哦。不要这样子嘛，就比较不乖的才会被老师叫去坐那种位置啊。就我国小都坐那里啊，我也能坐吧？欸，我坐不上去是不是？可以吗？来，乔美也开始融入了。我们两个是假学生啊，这样我会挡到地啊。我来坐这一排好了，好棒哦！排好了，拍纪念照。哇！哎，老师，摩羯高等的纪念照拍摄，超棒的。我是在星空下拍这张照片的，好开心哦！哦，原来我要再一次好不好？再一次！哇，很棒！学长有跳起来，耶、yeah ！好开心啊！真的哦，完成度那么高，对不对？我也是。对，太好了，其他人也都可以了吗？嗯哼，要先保密，什么事啊？哈哈，太好了！哇，好多好多！虽然现在没有东西可以买哦。没问题。耶、yeah ！好。辛苦了。像我的史培啊，好忙哦。他想要来这边有一间别墅，结果被我抓来当老师哦。我们来看一下，现在进去的话会是怎样？哇！现在是下课时间，是不是？啊！他们两个还在聊天呢，迟迟忘在哪了，好酷哦！咦？真的哈、哦？你刚？还被老师叫去做特别座，胖东你吗？还好没有给他当老师啊。真的吗？可是你坐在那个上课在画图的位置，老师，你有什么感想吗？哦，还不错啊！啊，真的吗？
那我就收下了。哇，谢谢！居然能得到鸡蛋花的花苗，太棒了！谢谢史培啊，把你拉过来真是对的。好啦，那今天呢？我应该坐在这里，这是我国小才有办法坐的位置啊。那今天影片就到这边啦，感谢大家来看。那明天呢？明天我们再来布置新的岛民的家吧。那我们明天见喽，拜拜。